嗨，又见面了。提到鳗鱼，你是不是会联想到好吃的食物？但是你知道吗？中国的几代科学家其实一直都在研究如何人工繁育鳗鱼，因为我们吃的每一条鳗鱼都是捕捞的野生鳗鱼，或者说呢，是从这个野生鳗苗人工养成的。但是我们吃的很多常年的捕捞就会让它越来越少。现在呢，研究遇到了一些技术难题，这是因为鳗鱼是很神奇的，它有着很复杂的这个洄游特性和繁育过程。它的一生呢，先是被孵化在海里，然后呢要洄游几千公里到大陆的淡水江湖里面长大，大概5年之后再游回深海当中产卵繁殖。这个过程当中，它先会从几毫米长的仔鳗变成柳叶鳗，再到几厘米长的玻璃鳗，然后变色变成黄鳗，最后才会成为几十厘米长的银鳗。所以如果我们想要人工繁育呢，最重要的是了解它的习性，但是呢，它的具体产卵地一直都是一个谜，所以科学家们对于它自然生长的环境条件了解很少，导致目前国内的研究还卡在第一步，就是获得柳叶鳗上。四代科学家呢，已经努力了50多年，至今还没有研发出为仔鳗提供营养的这个开口饵料，所以说呢，它发育不到1厘米就会死亡，最长的存活时间也只有21天，而这个水平呢，相当于日本上世纪90年代初的水平，我们已经落后30年。另外，支持科学家做科研的经费十分紧张。根据研究团队的计算呢，建设鳗鱼保护场的费用一年加起来大概是25万。那么做人工繁育的实验需要每年养200条左右的鳗鱼，经费在100万左右，再加上一些基础的科研费用，开支就会更大。但是目前呢，鳗鱼的人工养殖周期长，失败风险高，短期内难以出成果，所以说呢，要申请项目资金也是很难的。与此同时呢，日本已经在2010年实现了鳗鱼的全人工繁育，目前呢，他们在加速人工鳗苗生产的商业化。日本的水产厅制定了2050年要把鳗鱼养殖苗种的人工苗比例提高到100%，那么每条的成本也会从2016年的1400块降到150块。业内人士就认为，解决问题的关键还是需要长期稳定的专项科研投入，不然呢，我们在鳗鱼上就会受制于人。如果你对这个话题感兴趣呢，其实可以看看财新的特别报道《追鳗鱼的人》。